有位粉丝说，天天看你画画，我差点以为自己也会了。还真别说，其实画画这个东西，你多看几遍也不一定会。看好了，先安排一个上缬下身，整体偏浅蓝色的背景。这一步我好像看会了。会了就继续跟着我这样，用笔转圈圈手法，转出蓬松云朵。填充黄色色彩更丰富些，对称下来，整体提亮水面倒影。然后在画面中间画个大大的小船，干透前先给它压出船边褶子，接着涂上脏兮兮的复古色。船底用深褐色加深，再向上提亮过渡。做旧船面其实是为了对比出鲜花的亮丽。画到先画个三角形花心，然后依次往外环绕花瓣，注意花朵径大圆小，跟着船的透视一致。刚才用到所有的颜色，继续倒过来，横着画出倒影，每一笔都横着画哦。这画是加了一点点魔法吧？美到我心坎里了，一起来看成品吧。可不可以让我感受一下？看在我们对彼此都放心不下。